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听台湾人台湾事，我是现在的妈妈。不知大家敢有对发票的习惯？即阵伫台湾，大家人拢知影爱摕发票，2个月就会使对一遍看到得奖。这个制度伫别个国家是真罕得看，台湾的发票的用途足济，所以大家拢会甲发票收好。咱的统一发票是安怎来的？这几冬来有啥物变化？我今日来讲发票。要求头家开发票，对财政部来讲是足重要的。为着要会当收到税金，1951年迄当阵或者财政厅就定出一套统一发票的办法。同这时阵，伊嘛定一个或者暂时的发票奖金的办法。这主要就是要用奖金来鼓励民众甲头家摕发票。这制度拄开始的时阵，伫台南的吴新英医师，伊嘛有甲这项代志写伫伊的日记内底。伊写讲，伊是代表台南去参加医师公会咧开会，内底都有一项工课，就是医师公会要去甲政府协调，反对医生嘛得开统一发票，因为因认为甲人看病毋是咧做生意，甲需要开发票的生理人是无共款的。这件代志后来是安怎发展，我是无去找。不过确实后来针对无共行业的规定嘛无相共。这张细细张的发票是做生意的人因咧卖物件也是提供服务的时阵，拢爱照期限开互买的人。发票的格式甲内底是爱记载什么项目，拢总是政府规定的。内面就写买卖的日期、品名、数量、金额。这张伫台湾用途足济，伊是买卖的证据，若是要换货买毋到，需要用一张。记销的时阵，纳税也是税务需要一张证据。迄当阵财政厅想出这套方式，互民众摕发票，就会当去对爱国奖券的号码是真巧，嘛真正真有效。头一冬就互政府收到5100多万的税金，甲前一冬比起来，伊收到的税金是增加 75%。早期的统一发票是对爱国奖券得奖的号码，而且伊的奖金甲即阵无同，伊毋是固定的，是看你发票顶面的金额来发奖金。也若得奖，伊的规定就是会当摕到50倍的现金。不过，这个金额嘛有限制。若讲发票的金额超过1000块，就敢若算1000尔。也就是讲，迄当阵政府定的上悬的奖金，就是5万块。当然，迄当阵的5万已经足大钱啊。也嘛小讲伫头一冬发票会当对奖的时阵，就有人做假发票出来啊。新闻内底有写讲，迄个人发票的号码是得2奖。迄张发票本底是写575块，迄间工厂怎甲发票顶头加一个圆箍仔去，改做5750块。而且迄当阵的发票是用手写的，所以伊改是买的人摕迄张就改，伊张单头嘛就改，两边拢改，也是互人抓到。也嘛小讲，差不多迄几冬就发生过讲，有人客无甲迄张发票摕走。头家怎摕迄张发票要去领奖金，这嘛发生真大的冲突。所以政府自迄时就知影讲，爱防止做假发票，伊想出真济办法。即马咱看到的迄张细了长长的有无共色的迄发票，伊的后壁面上下骹迄几排细细字啊，内底拢会有挑故意写毋对的字。伊迄个毋是规字顶打去。伊是一个字内底会减一点，也是减一撇，也是有一条线会怎转去。
听友若有迄张会使摕出来对看卖啊，因为我家己有试过，迄个写毋对的字是足歹找出来。这是财政部挑故意印的，而且逐期毋对的所在拢会无共款，用这来防止人做假发票来领奖。也佫有一项，就是小共即张长了的发票上顶面有一个印花，真少人会去注意看讲迄是印啥物。其实这几档拢是12生想的图，而且是逐期拢是无共款，所以这甲挑故意印毋对字的意思是相共的，是防止有人会去做假发票出来。统一发票得奖的号码上古早是配合爱国奖券的号码，后来无爱国奖券，有一段时间是中央甲地方政府因会家己去抽这号码，到落尾就是从即阵财政部有一个租税教育甲宣传的小组，因会负责办理。因为对发票是拢看报纸来对号码，所以开奖迄天暗时的报纸也是过长工透早的报纸的销量拢会比平常更较好。即阵是已经有 APP 手机啊扫一个，电脑就会当随甲你看讲敢有得奖，是真利便。政府逐当发出去的奖金袂少，嘛拿来拿济。像1990年的时阵，有498万张发票得奖，总共发出去的奖金是25亿台票。去年一当发出去的奖金已经得要170亿啊！也这个钱要为对来，其实起头办10外档的时阵，嘛捌停办过，原因就是政府发不出这奖金来。不过发票会当对奖，对扣税来讲效果实在是真好，伊会当互政府增加经济收入。所以1980年的时阵，怎规定政府逐当拢为营业税内底摕 1% 出来做发票的奖金，佮过无几当1988年就改做 3%， 即嘛嘛是政府一当扣的营业税内底 3% 是摕来做发票的奖金。像今年财政部嘛已经讲啊，发票的奖金会佮增加20外亿，而且毋若摕发票，就是买的人有奖金会使摕。对政府来讲，若是这个头家拢毋开发票，伊嘛是无法度收袂到钱。所以伊嘛有一套鼓励有咧认真开发票的头家的方法。伊逐当会经一寡较好的营业者，竞出来遐头家，因会摕到奖杯、奖牌。上主要是因去报税有特别的服务，有专柜，而且因若要出国、要出海关的时阵，嘛有特别通关的优待。对时代的进步，发票的形式嘛在改变。传统是拢用手写，后来是这个收钱的机械就会拍发票，也是电脑就会拍发票出来啊。这款是大部分咱若去店里咧买物件消费的时阵摕到的发票。即阵嘛有愈来愈多是电子发票。2006年的时阵，财政部就做一个线顶的电子发票平台。头家会使伫线顶开发票，消费者嘛伫线顶就会当收到这张发票。上重要的是，伫遮就会当查看敢有得奖，也若真正有得奖的时阵，头家嘛会使佮甲这张发票寄互消费者。安尼一张发票会当省15块至20块的处理成本，而且毋免了纸，较环保。也有一项较重要的，就是用载具载具来摕发票。是安怎讲？因为伊得奖的机会佫较悬，政府为着要省这处理的成本，真鼓励大家改用载具。伊特别有设线顶发票专属的奖，所以若是放伫线顶的发票，得奖的机会会较悬。这专门互线顶发票、数位发票的奖金有500、800、2000到100万拢有。今年政府讲要增加的20外亿奖金，嘛会先发互这线顶的发票。即马大家摕发票已经真事上，毋过咱若看到1980年代，政府也佫开足侪钱咧教育大家，就爱要求头家开发票，因为迄当阵有咧做生意的这店面，
真正有纳税无到5%，早税是足严重。所以毋知敢有人会记得讲，英国也有统一发票的歌，而且政府也会办唱歌比赛。迄条歌就是咧唱讲，人人爱发票，国家一定强，一定爱发票，爱国爱家搁爱乡。大家若想要听古早统一发票的歌，伫线顶就找会到啊。摕发票来对奖这个制度已经超过70年啊。伊早伫台湾就发展出更较侪的功能甲用途。咱即阵足接看的，就是捐发票予民间团体、社会福利团体，也嘛有公司咧办活动的时阵，会叫消费者摕发票去换一寡奖品。咱逐工拢会甲发票收起来，这已经真惯势。真侪是外国朋友，伊毋知影讲，对发票是完全无限制身份的。只要若有得奖，拢会使去领，所以观光客嘛有分。这个制度真有台湾特色。我今日就先讲到这，大家若有任何想法甲意见，拢欢迎写批来甲我讲。若介意这个节目，请伫平台留5粒星，留话也是追踪这个节目，也嘛请推荐互亲戚朋友。若是要赞助寄付，伫节目的文字说明有连啊。真感谢大家的收听，我是现爱妈妈。大家再会。